好，各位同学啊，大家好，欢迎来到这里。今天呢，咱们来学习啊，安卓的交付流水线。前面呢，咱们说了 Node.js 啊，今天呢，我们主要说安卓。安卓项目呢，我们可以理解为它就是个 Gradle 啊，我们按照它来匹配的话，就是 Gradle 啊，因为很多安卓项目都是通过 Gradle 去打包的。所谓的安卓，其实这块咱们都应该不陌生啊，因为咱们手机上使用的这些 APP，对吧，都是一些什么什么点 APK 这样的包啊。那在企业里面，其实我们在开发一些应用的时候，就这些移动端的应用，那么它都会把它给打包，打完包之后，先在我们的这个测试，对吧？移动端呢进行一个自动化测试啊，测试没问题了，然后手工肯定也得需要去测试。总之，最后测试完了，没问题了，最后可能就会发布到这些所有的应用市场。iOS 呢还简单一些，只有一个应用市场，是吧？那关于这个，安卓呢其实挺复杂的啊，应用市场比较多。今天呢我们在说安卓这个项目的时候呢，我给大家展示两个应用市场啊，一个是那个 FR 啊，这个平台也很出名的啊，它可以上传 APP，然后你可以去测试。OK，也可以用这个蒲公英啊，蒲公英也可以，好吧？这两个平台，我们来说一下怎么去把包打完包之后啊，假设你已经通过测试了，然后怎么发布到这上面来？OK，整个流水线我们是这样去做的啊。然后我们来先看第一步啊，如果要做安卓项目的交付流水线，我分成了三个步骤啊。第一个步骤，我们把安卓的开发环境做好啊，把安卓的开发环境做好。然后第二步呢，我们去本地去构建一下安卓的项目，让大家在本地先了解一下安卓的项目是怎么去构建的，它打完包之后的包的格式是什么，它的位置在哪里啊？然后我们来调流水线，啊，怎么把它上传到应用市场？OK，整个过程就是这样的啊，最后的效果就是这样的。OK，同学们，好，那我们先来看第一步啊，搭建这个安卓的开发环境。关于搭建开发环境这块，大家可以完全参考我这个文档啊。这个文档上面写的比较详细。我们需要装的工具呢有三个工具，第一个是 GDK 啊，这个肯定我们都已经装好了，对吧？如果你没装好，那你装一下 GDK，好，GDK 8就够了啊。然后下面呢是它的下载地址，你看安装方式这里边都给你写出来了，好吧？这里我不强调了啊。然后就是安卓的 SDK。安卓的 SDK 就是安卓的开发环境啊，那这个包是必须得装的啊。去哪儿装？去这个地址去装。哎，但是很遗憾的是，这个地址在国内是打不开的，我们得需要跨一下，是吧？后面我把这个包可以分享给大家啊。后面我在 Git 上传一份。哎，今天打不开了。我把它关掉，重新打开一下啊。挺慢啊。啊，今天挺慢的啊，打不开了今天。好吧，咱们先不看它了。总之，这个页面上啊，你看这里面你找到 SDK 12啊，12啊，这里面你去下载 Linux 版本的。OK。因为我们的 slew 是 Linux 啊，所以说装成 Linux 版本，把 SDK 下完之后，其实跟 JDK 安装很类似呀。我们只需要把它解压到一个目录下，然后声明一个 Android Home 这样的变量，然后加到 path 里面，然后 source 一下，哎，然后你试一下 SDK Manager List，如果能执行这条命令，说明我们就成功了。OK，好，这个页面出来了啊。这个默认的是 Android Studio 啊，你可以下载它的 Android Studio 这个编辑器，它会给你自动装上。这里边点这个啊，Download Options，不下载 Studio 啊，下载是它的这个 SDK 12，看到吗？Command Line 啊，我们使用命令行模式。OK，你就下载 Linux 这个版本就可以了，好吧？这里我已经下载好了啊。好，我登录到服务器啊。大家都知道，我这台机器，我把它放到 USLoco 下的 build tool 啊，其实最后解压完之后是一个这个啊，你看平台的 tool 啊，还有这个 tools 啊，其实我这个解压的有点问题啊，好，我就把它解压到这个里面了啊，
其实我这个包在这里，在那个 Git 下的 DevOps Compose。Unzip SDK 12，看到了吧？钢 D 安卓是吧？它就一个 12，看到了对吗？截完之后它就一个 12 啊。那么这个其实我建议大家，当然我之前是没有改啊。我建议大家这样吧，我们把它改一改，好吧？进入到 US local 下面这里边啊，我们把这 12 新建一个目录啊。andlyd 啊，SDK 杠版本多少？SDK 看一下 SDK 的版本啊，SDK 版本是好，我先来看一下 SDK 的版本，data 下的 devops 杠 12 这个版本是吧？Linux 啊，copy 一下，然后我们在这里面新建一个文件夹。新建一个文件夹，然后这时候呢，把我们这个 12 放到这里面啊，12放到这个安卓 SDK 里面，好吧，这相当于给它建了一个 home。OK，同样的，我们给它一个7.7的权限啊，为了方便在容器里边去挂载。OK，没问题了，对吧？没问题了啊。好，我们改了路径啊，也就是说我们在安装的时候先下载这个包，然后把这个包截到这个里面。OK，截到这里面来就可以了，好吧，截到这里面来啊。那我们就需要改一下环境变量了啊。我们复制一下这个包路径。好，这是安卓 Home 啊，这是安卓 Home，copy 一下。哎，点错了。我们编辑一下 etc 的 profile 这个文件，我们把安卓 Home 改一改。好，改成它，对吧？然后它的路径在这里面，12 下的 bin 啊。好，然后我们来生效一下。这时候我们只需要执行 SDK manager 杠杠 list。执行这条命令呢，它会列出你本地所有的 SDK。OK，列出你本地所有的 SDK。OK，同学们，这些都是 SDK 啊，你看各个版本啊。好，这是关于 SDK 的一个安装。清楚了，同学们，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装 Gradle，因为它是 Gradle 去打包的啊，所以说我们得装 Gradle。你得把 Gradle 下载好，好吧，把 Gradle 下载好啊。我还用的是我原来这个 Gradle，好吧，Gradle 啊，哎，哪里去了？Gradle 5.3啊，用的是这个，好吧，这是三个工具的一个安装啊。然后再接下来就是一个 SDK Manager 了啊，这个呢简单说一下，它是管理它的 SDK 的。今天我们要用安卓的这个2.8这个版本，OK，我们要用这个版本，因为就跟 JDK 一样啊，它这个 SDK 跟 JDK 一样，不同的版本，每个项目它需要的版本不一样啊。今天我们的项目用的是这个版本，我们去装一下，好吧？装一下这个2.8这个版本啊。剩下的这是怎么去卸载？这里边也给大家介绍了，是吧？这就是开发环境的一个搭建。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装好了，对吧？list，grep 一下，直接二八吧，grep 一下二八。好，这边你看，同学们是不是也装好了？对吧？有了吧？好，那就 OK 了。啊，今天的安卓项目不是一个什么大型的安卓应用啊，咱们只是一个 Hello World。OK，Hello World。好，那么这是安卓的开发环境，我们就搭建好了。三个工具我们也装好了，而且这里再强调一下，这个一定要装上，好吧？一定要装上啊。好，那么我们先把环境打好。